个不小心打到了玲玲。我踢球的时候应该多注意点的，不知道玲玲有没有受伤。夏夏快来，我们一起踢足球吧。我今天没有空。夏夏你怎么了？没事。夏夏今天怪怪的。夏夏月月快来玩呀。咦，夏夏你怎么了呀？是呀夏夏，你躲着干什么呀？有什么事说出来，我们帮你想办法。玲玲对不起，昨天是我把球踢到你头上的，你头还疼吗？没关系的夏夏，早就不疼了，我已经原谅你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谢谢玲玲。